医生怎么还不来啊？哎！怎么不痛？因为你压着我的手。对不起。这人怎么这么眼熟？他不是齐学长？我喜欢你。啊！我在这呢。我走了，表白错人了。你没事吧？哦，没事。这么狗血的状况怎么会发生在我身上啊？这次相亲再迟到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完了，要迟到了。哦，你好，我是佳丽。你本人比照片还美，果然是我喜欢的类型。我以前好像对你挺满意的。不如今天我们就去领证吧。你先放开我。你害羞啊？不好意思，他有男朋友。这衬衫。走吧。哎，你就这么不想跟我相认？是他。谁是猎人，谁是猎物还不一定。我今天在云谷医院见到你大学喜欢的齐学长，他现在可是乳腺外科的医师。看来这招引你上钩还挺管用的。